湄洲岛，神圣、神奇、神往的地方。朝圣岛，生态岛，旅游岛。来湄洲度假，带平安回家。湄洲岛是海上和平女神妈祖的故乡，是妈祖祖庙的所在地，是妈祖文化的发祥地，是三亿多妈祖敬仰者的心灵原乡。每年超200万人不远万水千山登岛朝圣。湄洲岛是首个信俗类世界非遗所在地，国家五 A 级旅游景区，国家旅游度假区，国家级风景名胜区，国家级海洋公园。湄洲岛南北纵向狭长，形如峨眉，融碧海、金沙、绿林、奇石、庙宇于一体，拥有风景名胜30多处。打卡推荐一：峨尾神石园，一座天然的石盆景，1亿3000多万年的风化石。打卡推荐二：梅雨潮音，一种能听得见的风景，听山与海的千古绝唱。打卡推荐三：梅雨沙滩。湄洲岛30.4公里的海岸线上，散落着13个金色的沙滩。打卡推荐四：妈祖影视园，仿宋代渔村古堡而建，是电视剧《妈祖》的拍摄基地。打卡推荐五：天妃故里遗址公园，感受民俗风情，缅怀千年女神。打卡推荐六：湄洲夜色，迷人晚霞，绚丽灯光，照亮了整个湄洲岛。打卡推荐七：湄洲风情藏在身上，帆船头大海山，红黑裤子系平安。湄洲风情藏在碗里，吃一碗妈祖平安面，妈祖保平安。湄洲风情藏在火里，香火长相续，文化永相传。来湄洲拜妈祖，夜祖庙祈平安。来湄洲游全岛，穿山越海，遇见美好。